在这个多变的季节里，咳嗽仿佛成了我们生活中的常客。就在上个月，我身边的许多朋友和家人都被它困扰。比如我的好友小李，连续几周都被咳嗽缠绕，夜不能寐，每到深夜，咳嗽声变成了他不请自来的伴侣，让他痛苦不堪。就连我自己也曾经因为咳嗽而彻夜难眠。咳嗽不仅带来身体的不适，更影响了我们的情绪和生活质量。今天就用生姜搭配这几物，堪称是止咳第一方，白天喝完，晚上就不咳了。生姜洗干净，切成生姜丝，切好的生姜丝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几片甘草，再准备一个罗汉果，罗汉果要把它捏碎。然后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15分钟。这3种食材加在一起，可以很好的止咳润肺、清热解毒。煮好之后，把它倒出来杯子里，稍微晾凉就可以饮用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